单位冒出大量浓烟，并且见到火光。现场消息就话，事发嘅时候起火单位曾经传出爆炸声。星期五下午5:00，荃湾大河道嘅私人屋苑全城会有单位起火，浓烟不断攻上楼上。单位嘅另一边亦都不断冒出浓烟。消防出动一条喉同一队烟雾队灌救，到晚上大约7:00将火势控制。起火单位的户主和家佣及时逃生，期间有几十个居民需要疏散，火警当中无人受伤。而在处理火警期间，警方封锁了海桂路其中一条行车线，现场交通一度挤塞。期间有一部小巴和一部介款车相撞，无人受伤，警员要持枪在现场戒备。